是我在101看到这样的钢索，了解101的董事长希望把这一条换下来的钢索，然后变成雕塑。那这个过程当中也会了我很多的时间跟精神，我来去研究怎么有办法把这条钢索串联变成一件艺术。那我现在首先要感谢的就是说我有一双手艺，就是雕刻的手艺，还有我家庭背景的手工艺，我是手工艺世家，所以呢我妈妈跟我爸爸他都是有编织的能力，我做草席啊，我做竹篮啊，竹雕啊，这样的过程当中我遇到这一条钢索就像一条绳索一样，那我在想我应该有这个能力帮他重生。那所以说我在2013年我就完成一件很大的作品在101的广场，啊，这个也是电梯退下来的钢索，它是使用的101使用过，它是高楼，所以这个高度跟这个长度非常长，所以说可以一线走到底，所以说很棒的材料，而且。